亲爱的，你知不知道你错过了一个多么爱你的人？或许在多年以后，我们皱纹爬满了额头，我们才明白，我们在没有认识爱的时候，放手了一个多么爱我们的人。或许在人生的终点的时候，才会明白，我们曾经放手的人是多么值得我们一生去守候。或许只有经历过太多的爱以后，我们才明白，我们放手的那一个人，那一段情是多么值得我们去留守。亲爱的，或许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们已经没有机会或者资格去谈情说爱，或者这封信是一个你永远都看不到的我自己的情感宣泄，或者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已经不知道在哪里流浪等候。亲爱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已经用尽了我全部的力气和所有的情来保护我们这一份情感，也用我所有能承受的伤痛来接下来来自于你的伤害。即使动彻心扉，我还是不愿意用你对我的方式还给你这种伤害和疼痛。虽然满身伤痛，但我依然不愿意放手，因为我知道我爱你，我爱你甚至胜过了自己的生命，但你却毫不留情地丢弃了这份真情。不管是现实的无奈，还是你的不愿为我停留，时光无语，但会告诉你新的去留。当你也满身伤痛地回首这段往事的时候，当你的心知我感到我对你的爱的问候的时候，亲爱的，请你记住，你错过了一个多么爱你的人。也同时请你记住，可能我也因为没有你的爱的回音，选择了无奈的放手，但我的一颗心依然还去留守。